你来了。你受伤了？无妨。来，坐。牢狱条件简陋，你且忍耐几日，我尽快救你出去。你身为公主，尚且能在边塞风餐露宿，我作为你的兄长，为何不能粗茶淡饭了？你到底因何缘故当街杀了左相？难道连我你都不愿说吗？安宁，你为大晋做的已经够多了，不要再趟进这趟浑水里。听我的，你及早离开京城吧，去到能让你开心的地方。你的事情我怎么可能不管？小时候都是你护着我，现在轮到我来保护你了。你长大了，我很开心。但是生在皇家有诸多无奈，万事并非尽力便能如愿。我理解你，但独自背负秘密的沉重，我更懂。哥，我们是亲兄妹。若是哪天你想与人倾诉了，我一直都在。好，快走。快去吧。安宁，不要和陛下起冲突。身为一国之君，他的无奈只会比我们更多。你放心吧，我有分寸。紫渊也希望你平安，不要辜负他。寒夜，为何在我每一次下定决心、毫不犹豫走下去的时候，你都会出现？所以温硕已经失踪了1天1夜了。是，昨天晚上就没回来。你若是想救我，温硕那儿有一样东西，或许有用。先是左相，然后温硕。骆大人，你寒夜从小性格沉稳，克己复礼，到底是什么原因，能让他在皇城内当着众人杀了蒋玉，而且一刻都等不了？更何况，和他寸步不离的温硕突然失踪，这两者怕是有什么联系。温小公子失踪后，千月阁将人府内外、方圆千里都搜遍了，可是还是没有找到。寒夜、左相，还有温硕，我总隐隐觉得此事和紫渊有关。小姐，
如何？果然不出你所料，我按照你的吩咐潜入了左相府，发现这个左相问题大了，我竟然发现了假的梅花内卫令牌。原来真的是左相。本以为一个古云年已经够坏了，没想到背后还藏着左相这只老狐狸。他何止是只老狐狸？我们和古云年彼此算计的时候，倒是成了他眼里的螳螂和蝉。骆大人，是我苑琴。深夜到访，所为何事啊？太子殿下与温公子之事，我或许知道一些线索。哦，当年五柳街之事，世人皆以为是温硕救了太子，其实是太子救了温硕。但那些人便发了疯，提刀弄剑朝我刺来。殿下为了保护我，替我挡下了那一剑。你既然来找我，想必此事并没有告知紫妍吧？是。那你为何告知我，却对她有所隐瞒？小姐这些年过得太苦了，如今好不容易下了要回靖南的决心，我不想见她再卷入京城的风波。我想，这亦是大人所愿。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带她回靖南的。不过日后有你和岳叔陪着她，我也放心许多。时候不早了，先回去吧，免得她担心。是。骆大人，温硕小公子至今还下落不明，他的安危就拜托骆大人了。好。丁郎，你去查一查，当年五柳街温硕在那儿发生了什么事儿。是。你真的要放弃吗？殿下，我每次下到这一步就会下不下去，你分明就是在为难我。既然不想输，就去争取。就这样放弃，你真的甘心吗？殿下，我下这儿。我输了。你这步棋看似莽撞闯入我的局里，却是大开大合、背水一战之下。不错。殿下，你不是也教过我吗？凡与敌战，若陷于危亡之地，必当激励将士决死而战，不可怀生，则胜。我一定要想办法出去。大人，怎么样了？温小公子还是没有找到。不过我们查到了一些别的事情。当年五柳街之事，是太子殿下一手谋划，并非苑情口中的偶遇。其实，我一直有一件事不解。太子殿下对谁都有几分疏离，可唯独待温硕，倒是不同寻常，如兄如父，捧在手中，看在眼里。你说的没错，可即便如此，这些又跟左相有什么关系？让寒夜非杀了他不可，
安宁给陛下请安，还请陛下保重龙体。你们兄妹俩，一个比一个放肆，让朕如何保重？朕知道你来所谓何事，不过这件事情就算是求朕也没有用。他当街杀人，而且是当朝重臣，就算是朕也不能罔顾国法呀。陛下，太子哥哥的心性您最为清楚，他所做之事都是为了大晋，为了百姓。他绝不会滥杀一个无辜，也不会放过一个奸佞，定是那左相有罪在先，他才会有此举动。你说的朕又如何不知啊？朕就只有这一个太子，朕在他身上花了多少心血呀！过来坐吧。安妮啊，你看看，这些所有大臣的上书，都是要求朕严惩太子的。如果朕轻易放过他，就难以平息悠悠众口。他不坦白这件事情的前因后果，给出一个合理的解释，就算是朕一力保全他，他日他登上帝位，如何取信于民？如何让众人臣服啊？安妮啊，就算是朕，也有办不了的事啊。你明白吗？安宁明白，是安宁的任性逼死了皇祖母，让陛下为难，让兄长身陷囹圄，是安宁不孝。安妮，不是你不孝，也不是你的错。你生在这皇家，有太多的无可奈何。这么多年了，无论你做什么，朕虽然嘴上训斥，但是从来没有阻拦过你。那是因为朕想让你成为这皇室之中活得最开心的一个。可是没想到，到了最后，你却是活得最累的一个。安妮，你记着，无论京城发生什么，这么多年，你守卫边塞，护国为民，你安宁就是朕和大清的骄傲。看来你此前对左相的担忧是对的。原来那日在宫宴上刺杀韩仲远的，正是左相。没错，在华严山上刺杀你跟韩烨的，也是左相安排的。可怜这古云年聪明了一世，恐怕他至死都不知是替谁做了嫁衣。要说刺杀圣上本就是死罪，若将此事昭告天下，韩烨杀他便顺理成章，也不必深陷是非之中了。你嘴上说韩烨的事与你无关，但心里还惦记着他。我不过就是不想朝廷被这些居心叵测的人所掌控，奸佞一日不除，百姓一日无安。你现在连说话都越来越像他了。据签约阁查出，古云年之前犯下的种种罪行，大部分都是由左相借着古云年这把刀来杀人的。
怪不得，怪不得之前我们如何查都有种查不清的感觉，原来问题出在左相那里。那既然如此，韩烨搜集好证据，直接交给韩仲远便是，为何还要当街杀人？子远，这件事由刑部来管，你就别参与了。我听说，朝堂之上，想要弹劾太子的人并不在少数。你放心，韩烨在朝堂之上绝非单枪匹马。子远，这件事儿，我不希望你卷进去。当然，这也是韩烨的意思。你们家主子当街被杀，府里的人连个小孩都看不住，都是一群废物吗？殿下，如今我方群龙无首，在京城能够信任的人只有您。这左相一死，确实许多计划都行不通了。骆明熙和任安乐似乎查到了什么，我们的身份很快就会暴露。太子当街杀人，这可是闻所未闻的奇事。估计眼下的韩仲远正在为如何压下此事而焦头烂额呢。殿下放心，我们的人会继续上书，力谏严惩太子。把消息散出去，就说太子是为了帝家而杀人，再逼韩仲远一把。如此一来，大晋朝堂会更加混乱。是。一个个都在逼朕，不抗！陛下，您息怒，千万要保重龙体呀！这个太子委实冲动了些，这下可好，朝堂上吵成了一片。想要朕惩罚他的也有，保他的也有，整天看着打口水仗，朕早就看烦了。陛下，您有茶。这个太子，不管他出于什么目的，也不能在众目睽睽之下斩杀江瑜。这下可好了，朕就算想保他，他也办不了了。陛下，朝中各位大人都在请求您圣断。圣断？这些大臣啊，只看到了眼前的律法，看不到全局。朕只有这一个太子，大晋只有这一个储君，岂能按照普通的案件去办理？陛下，骆明熙骆大人正在着力调查。骆大人现已查明，除夕刺杀案、华元山刺杀案皆为左相所谋划。坊间传闻左相谋逆，也是风来有因呐。如此说来，太子当街斩杀江瑜，也算是情有可原。是。这些大臣怎么说？现在朝中大臣有的表示赞同，有人却觉得若高高拿起，轻轻放下，此先例一开，那人人要是杀人之后都以谋逆之罪为之，那我大晋岂不乱套了？这个说的倒是有些道理。就算是江瑜有罪，也应该经过三司会审。而且太子掌管着三法司，更不能知法犯法，逾矩行事。仅凭骆明熙一家之言，绝对难以堵住悠悠众口。陛下，坊间还传闻说太子首任左相与帝家有关，此前已闹得满城风雨了，不由得人不说呀。吩咐下去，让骆明熙继续查，查妥当了，再来回复朕。
遵旨。大人，该施针了。回来再施吧，我出去一趟。大人要去哪儿？群臣逼韩中远，3日之内务必要找出左相所有的谋反证据，以及太子杀人的动机。左相罪行证据确凿，太子殿下又深得陛下倚重，在朝中素得人心，为何会有朝臣在此时谏言？都是左相生前笼络的那些朝臣。不过他们在这个时候站出来，背后一定有人在怂恿。或许此人才是藏身暗处借左相发力的源头。等我回来。你来做什么？我此次前来，是要问你左相的事儿。你不用紧张，我不是来跟你翻旧账的。你跟左相那些刺杀的事儿，我不关心。我来是要问你，所有跟左相接触的经过，包括那些不起眼的细节，都要1五1十地告诉我。可是我为什么要告诉你呢？如果你告诉我，我就让你知道你从何而来。你真以为我想知道？如今你谁都不是。鸟倦知还林，虎死必首丘。你不想知道？好。小姐，您多少喝口茶吧。院琴，去找骆明熙。小姐。院琴，你还记得当时太子选妃时，左相推举了谁参选吗？北秦公主。小姐，你的意思是左相？左相疆域，多半跟北秦有关。现在有证据可以证明左相谋逆，但左相又和温硕有什么关联？温硕身上到底藏着什么秘密？当年5柳街之事，世人皆以为是温硕救了太子，其实是太子救了温硕。当年5柳街之事，是太子殿下一手谋划。太子殿下对谁都有几分疏离，可唯独待温硕如兄如父，捧在手中，看在眼里。太子为什么要特意设计收温硕入府？左相想利用我是帝家后人的身份，联络帝家旧部。
帝家后人文硕，我再说最后一遍，放人！韩烨，若要回我，我必让帝家陪葬。你敢？10年前的文硕，是他？不可能。文硕，姐，这是怎么了？我去找大夫。文硕，姐，别说了，进府再讲。原来韩烨当年竟将最大的不可能变成了可能。文硕，你好点了没有？没事吧？我没事。你可知当时是谁把你绑走的？我只知道，那群人的衣着和那日在密林里假扮梅花那位的人一样。安乐姐，他们是同一拨人。我知道了，这件事情就交给我来处理，你不用管了。安乐姐，我在街上听说，殿下杀了左相，被关进了刑部大牢，重臣力荐，要陛下废除太子，这是真的吗？这件事情，陆明熙已经在调查了，你不用担心，殿下他会无恙归来的。相信我的话，你就先好好养伤，等着殿下回来。好，好好歇歇。来，我先扶你躺下。明熙哥哥，我怀疑左相勾结北秦，已让院叔知会了琳琅。做得好，希望他查得正确，能够保得韩烨全身而退。时间不多了。大人，任大人，我们遣人去甲库查了左相的告圣文书，又抓了他贴身仆人讯问，发现他发迹于西北边陲之地，因太祖广揽人才，才在20年间步步攀升。他的母亲竟是北秦人。我这就去搜左相府，总能找到一些他和北秦人勾结的信息。照顾好文硕。韩烨，我们一定能救你出来。什么情况？陆明熙抄了左相府邸，查出来不少东西，包括我们获取的西北情报。那如此说来，这骆明熙便可对外声称，左相当时在传递情报，而太子当街杀了他，是在阻止情报的外泄。这一局还是让他们给翻盘了。既然他的身份已经暴露，那帝家旧部这一步就不可再继续下去。你去善后，告诉下面的人，不可轻举妄动。是。还有，之前搜集的所有情报都传回北秦，西北兵变之事提前。是。骆大人已经查实，江瑜之母实乃是北秦之人，江瑜他自己就是北秦的细作。这多年以来，他一直暗中勾结北秦，多次泄露大境的机密。殿下就是知道这一点，才在当街斩杀了江瑜。这个江瑜，在我大境为祸这么多年，
实在是罪大恶极，死有余辜。陛下息怒啊！江瑜他罪该万死，太子殿下手刃逆贼，为国除害，阻止了军情外泄，太子殿下无罪有功啊！赵福，在传朕的旨意，释放太子，同时将江瑜的罪证交予大理寺，尽快制出诏书，颁布京城各处。是。等等，给安宁传朕的口谕，让他好好查查西北边境军情的事。遵旨。殿下，太子哥哥，殿下，您受苦了吧？您有什么想吃的，回府上我给您做啊。我没事。都瘦成这个样子了，还说没事？我真没事。倒是你啊，我听说你是自个儿逃出来的。臭小子，没有白费我的教诲。那是当然，也不看看我是在谁身边长大的。怎么了？无事，走吧。这几天，大人因为太子殿下的事情劳累颇多。我做的这些，和寒夜当年为紫园做的那些事儿相比，根本不值一提。大人何必妄自菲薄？当年是您让帝小姐免受岱山囚禁之苦，也是您这10年来一直为帝小姐在京中铺路。可10年前，抄斩帝家的圣旨一出，全天下的人都盯着太子府，因为太子凭一纸圣旨保下了帝家姑娘。在这风口浪尖上，他再做任何事儿，都会惹人注目。可即便如此，他还是做了。我记得当时的传言说，帝竟爷因病死在了太子府。没错。可1年后，寒夜就把死人变成了活人，而且还当着天下人的面留在自己的身边。这份谋略和胆量，我自愧不如。可大人当时也将帝承恩唤作帝紫园。那不一样，我做不到他那般谋划，把死人变成活人。这么想来，太子殿下当年救下温硕之时，也不过才10几岁。是啊，10几岁的他，依然为紫园做了那么多。殿下，殿下，殿下，您快吃啊！这几日您在牢里，肯定没吃好吧？快多吃点。看来，即便你被歹人抓了去，心里面依然惦记着精进厨艺啊。哪有啊？我惦记的明明都是殿下。殿下，您先喝口热茶。哦，这是我熬了几个时辰的鸡汤。您快尝尝。我不过是被关了几日，你这也太上心了。殿下，虽说你只是关了几日，但对于我来说，真是度日如年。
要不是为了我，要不是江瑜抓了我，你不会在大街上杀他的。此事与你无关。在你之前，我已从骆明熙手中取得左相作恶的证据。他为了钳制我，将你掳走。但他既然将手伸到了西北军中，我势必要斩杀他。那日，我被抓走了，被关在一个小屋子里，听得见，说不出，动得了，出不去。那个时候，我真的觉得，自己难道要死在这里了吗？当我意识模糊的时候，我想起了殿下您。虽说我是个孤儿，但我从未觉得自己是一个人活在世上。殿下，你教我养我，庇护我成长，这些温顺都记在心里，感恩肺腑。傻小子，说这些做什么？殿下，我只是想说，您千万不要出事儿，更不希望因为我而出事儿，不然我会一生有愧。不说了，殿下，你快吃吧，我给您夹，趁热新鲜的。还有这个，您快尝尝啊。子源，谨言长大了，长得很好，你放心。等我找到合适的机会，我就把它交到你手里。林良，我终究还是没把温硕就是帝金言的消息告诉子源。您这么做，必然有您的考量。不过是我的私心罢了，因为我怕一旦让他知道寒夜这么多年为他所做的，他就更放不下了。将军，冷北，你怎么有点心不在焉的？属下是在想，太子殿下的事能够圆满的解决，将军总算可以安心了。是啊，太子哥哥无事，我也可以安心的回西北了。只是一想到江宇在我大晋兴风作浪多年，我便如鲠在喉。北秦人敢在我朝堂上安插奸细，说不定我眼皮子底下也安插了人。属下即刻去清查晋中左相余党，绝不让北秦人再有机可乘。京城有太子哥哥和骆大人，我放心。但是回西北却是一刻都不能再耽误了。回去之后，你务必在军营上下查探清楚，一个都不能放过。是。我要回西北，子源也要回靖南了。从此我们又要天各一方。哥哥，这几日发生了这么多的事情，你都没来找我，我都担心死了。哥哥，太子殿下已经没事了吧？他没事了。
那就好。对了，哥哥，那个左相真的是我们北秦人吗？那他被太子殿下当街斩杀，接下来会不会连我也会被赶出京城啊？